交通部推出行政院通勤月票措施，针对北中南三大生活圈通勤族规划30天月票。票卡怎么买？可以搭乘什么交通工具？以北北基桃月票举例，1280元定期票可以在生活圈境内搭捷运、轻轨、台铁、市区客运、公路客运及公共自行车，不限趟次搭乘，且较原本双北推出的1280月票价格更优惠。定价跟这一个原来的运具的这个票价的整个的优惠的一个差额哈，那中央主管的运具台铁跟公路客运是由中央补助90%哈，那地方主管的运具在直辖市我们补助50%，非直辖市是补助75%哈。那这一次核定的这个三大生活圈的这一个整个月票的方案，基北北桃提出的城际的运输是定价1200元。中彰投苗生活圈，那在中彰投苗这个城际生活圈的这个月票，它是分为台中市民跟非台中市民，台中市民是699元，非台中市民是999元。那他们也还有提出这一个台中市区内的通勤月票，那也是分为台中市民299元，非台中市民599元。南高屏的生活圈，它的整个的整体生活圈，它的一个定价月票是999元，那三个都市，他们还有都市区内的这个通勤月票，台南市不含台铁的话是299元，含台铁运具的话就有399元，高雄市是全部所有的运具是399元，屏东县市不含台铁299元，含台铁是399元。在中央跟地方政府的合作下，那目前包括验票的程式都已经改好了，那现在在做最后的测试阶段。那三个都会区，大概三个生活圈，大概都是从6月15号左右，就可以开始卖票卡，然后在7月1号就正式来使用哈。所以我们想说，这样一个政策，过去我们谈到这个跟2050的近零碳排是相关的哈，鼓励公共运输。另外，我们对一个城市的哈，如果说我们通勤月票很便宜，那很多住在外面，更多人就愿意住在这个城市的外缘，那城市也可以得到一个分散。那另外就是说，通勤族过去在通勤费用的负担非常的重，那透过这一次的这个通勤月票，也可以减轻我们通勤族的负担。由中央主导的全新月票政策，找来专业美学团队进行统一票卡及主视觉设计，以圆圈图形传达移动前行的意向，也代表中央与地方业者合作共同努力的成果。那这个 T-PASS 基本上这个 T 它有一个特殊的含义，它也代表台湾，也代表 Transport 这个交通运输 Together 这个共好Tour 行游与 Trust 的这个信赖理念，那当初设计上面基本上其实就是从这一个圆圈，圆圈代表就是整个这一个永续循环生活圈，那绿底其实是绿色运输，那透过大圈中有小圈，其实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其实是它有点就是说从这边往前移动前行，代表我们公共运输往前前行，那大圈中有小圈代表中央与地方政府，还有就是政府与业者之间共同来合作，来做这一个整个通勤的月票的一个健全这个环境，那另外就是说在正面的票卡上面的话，其实我们也保有这个第二个圆圈的颜色，可以给各地方政府，各生活圈可以订定不同的颜色。那在背面的部分，其实主要的就是说7种运具，包括这个公车、公路客运、捷运、轻轨、渡轮，还有台铁火车或者是公共自行车，因为通勤族大概主要的使用其实就是这7种运具，那透过这7种运具，来彰显整个通勤月票的运具，那还有这边保留就是说这个三大生活圈它可以就是说在这边再写上这一个他们的生活圈的这一个区域的名称，那中间的这个区域的话地方还可以自行运用，所以三大生活圈目前报到这个交通部，这边来的话，我们已经同意的这个基北北桃，其实包括中彰投苗跟南高屏中间的这一个圆圈的颜色，其实他们都是不同的颜色，比如说我现在手上拿到是基北北桃的，那这个是
粉红色的哈，那这是中彰陀苗，蓝色的啊，这蓝色的，那另外这个是高雄的部分，橘色的啊，他们可以选哈，所以我想说我们也期待就是说透过不同颜色也可以做一些这个整个这个分别，然后我们后面哈，在我们的后面也有。七种颜色，七种印具哈，在后面，哦，七种印具在后面哈，也代表说我们使用的印具啊，还有我们公共运输的串联哈，然后后面也可以由地方政府来做一些加值，像屏东他就写一个屏哈，然后有很多在后面哈，比如说这是高雄哈，他就有一只熊在后面，哦，熊在后面哈，很多的设计哈。然后这个中彰陀苗也有它的台中 GO 哦，这种，所以等于说正面非常的就是比较简单哈，就大家是一致化哈，除了这个地方的这个圈圈的 logo 颜色不一外，那后面也可以做一些这个这样的一个调整。除了上述三大生活圈11个县市即将推出月票。全国还有9个县市正在规划月票方案，期盼下半年其他生活圈县市的月票也可以陆续上路，加惠更多通勤族朋友。记者温俊台北报道。